化小吃啊，有3宝，分别是肉丸、矿肉饭，还有猫薯面，它们许多都是历史50年以上的老字号。其中啊，肉丸更是种类又多又好。跟着我们的脚步，我们今天呢就带您彰化小吃吃透透。彰化小吃有3宝：杭公公肉丸、油而不腻矿肉饭，还有80年历史的猫薯面。来彰化不吃这3样，就别说你来过彰化喽。肉丸的由来要追溯到清光绪年间，天灾人祸之后，居民没有东西吃，就用树薯捣成甜食。后来传到台湾彰化，演变成包肉馅加以油炸。在彰化当地越卖越多，还发展出各式不同的肉丸，有干贝肉丸、脆皮肉丸，还有台湾宝岛形状的肉丸哦。彰化市中正路上50年肉丸店就以干贝肉丸闻名全台。这间肉丸我从小吃到大，然后它虽然是炸的，可是不是很油啊，皮都很 Q， 很好吃。大肉丸足足1个碗公这么大，虽然1颗要价70元，但是肉丸制作可是严选食材，有日本北海道干贝，比一般香菇贵上1倍的埔里花菇、鸭蛋黄，还有特选猪后腿肉，每天凌晨现包现做，蒸上15分钟，还要下锅油炸。一颗颗肉丸又碰又酥，淋上酱汁喷香诱人。这间肉丸虽然不是彰化第一间肉丸店，但是靠着食材好、Q 度够，多年来始终是彰化市人气1等1的肉丸首选。天哪！撕开肉丸外皮竟然还发出清脆声响。它那个皮跟一般的不一样，它是用炸的，炸之后吃起来酥酥脆脆的。我就在附近而已，我常常都要来吃哦。同样50年老字号出产的脆皮肉丸，一举拿下2007年彰化肉丸比赛亚军。我们纯粹都是用地瓜粉，这样我们的肉圆炸起来才会酥，它里面是 Q 的。1分钱1分货，大的1颗像棒球这么大，要价70元；小的1颗也只要35元。不过说到形状最特别的肉丸，就是这个来自园林最本土肉丸。来啊，整肉丸了！小小这肉丸小巧晶莹剔透，但是形状就像台湾宝岛。别小看它，它可是2007年彰化肉丸冠军哦。不同于前面介绍的超大碗公肉丸，这儿的肉丸小小的，外皮以再来米浆还有番薯粉制成，避免过度膨胀。搭配馅料，用手掌捏合成3角锥形。仔细看看，台湾宝岛成型喽！蒸好后油炸，淋上白色甜酱，皮 Q 而脆，软嫩适中。彰化3宝还有当地人最爱的矿肉饭。其实矿肉饭就是北部人所说的控肉饭，不过不同于北部人将它当作中晚餐，这矿肉饭可是彰化人最爱的早餐哦。15月10个是嘛？无啦，30几10年啦。好吃哦，好吃哦！不叫60年，快叫60年了，赶紧叫60年了。早期农村时代，居民因为早早外出工作，因此最爱把半肥半瘦的矿肉饭当成早餐。这间80年矿肉饭老店以独门配方制作 ，Q 度够，肥而不腻，一天就能够卖出将近700碗。卤制的时候，除了得插上竹签，避免肉块分离，好吃的秘诀还有这块大石头。因为矿嘛拢缀石头啊，你入内底甲看卖咧，一定爱缀石头才会好食。嘿，油才会出来，才袂食了真油啊。刚洗过的矿肉看起来光滑，油亮却不腻，搭配米饭还有腌萝卜，让人不禁食指大动。黄澄澄热汤上浮着香喷喷虾丸、肉丸，还有一整条油亮鸡卷。这碗丰富的大米在彰化有个奇特的名字，叫做猫薯面。猫薯是我们第1代老板的绰号，他的个子是我的叔公，他的个子小小的，然后他的动作非常敏捷，所以他很多的朋友就叫他鸟气。说有些朋友跟他讲说，来鸟气还讲咪，来姐还讲咪。
撩气，翻过来就是国语我们叫猫鼠。既没有猫肉，也跟老鼠没有关系，但是在彰化可是家喻户晓，也有超过80年的历史。站的啦。还有彰化鹿港鼎鼎有名，天天大排长龙的，就是这个每天卖上2000颗的肉包。不说您不知道，这肉包也有200多年的历史，外皮要 Q 好吃，糖、奶粉、奶油、面粉、酵母都给经过秘密配方。哇哦，不仅外皮白嫩绵密，里头的肉馅更是滑顺扎实，难怪还有日本学徒跨海取经，在东京开了分店。早，再加上农作物物产丰富，造就了许多老字号特色小吃，种类繁多，口味独特。除了肉丸、矿肉饭、毛薯面，还有什么宝，就等您亲自来挖宝。